你别等有钱，千万别等有钱，你就感觉就跟这右转向有关系。那我走了呀，哥哥们，好了，拜拜。这是山西的早晨，我走到哪里哪里就是降温低温，窗户上还有这种霜花。谁说大哥放我鸽子了？大哥回家拿了点衣服，厚点的衣服，不然往西藏方向走就会比较冷。然后呢，换了一辆车，不是福田推雅诺了，这是啥车哥？面包。什么面包？今天我到达了太原的尖草坪区，进入太原界内了。然后咱们去属于阳曲吧，阳曲县、阳曲镇，去看看有什么好吃的没有。来了山西还没有吃面呢，去看一眼吧。这里的酸辣粉长得好像米线呢，只不过里边不是米线，是这种粉。但是这个锅啊，真的好像砂锅米线。每个地方的吃食它都会有点不一样，有点差别。今天汽车的电路又出问题了，继续进行我的修车之路。小哥帮忙看一下后边的连接。刚才呀，随便找了一家汽修店，然后呢，那里没有件儿，说我这个车尾灯后边那个插头可能有点问题，给我介绍到了几公里啊。很近啊，总之很近。小梁汽修，让小哥帮忙咱们看一下汽车电路的问题。今天把这个问题解决了，然后明天呢就往临汾方向，可能到不了，看看能开多远吧，走着看。拆一下灯，看看里边。看了。行车灯用关掉吗？行车灯说的没有啊。你上来干嘛呀？你是要跟我去旅行吗？我带你去西藏吧，好不好？你会不会高反啊？来，下来，来，过来。哇，今天彻底把这个电路好好处理一下。之前倒车灯不亮我都不知道。这边处理完了，另外一侧这个倒车灯也亮了。左转没事，一打右转向了。对，左转没事，就右转。而且我都不搬方向盘，我只是把灯拨过去，它就开始更冷。开起来没事儿，就开起来速度快了，它问题不大。平路上走的对，平路上走着，我刚开始起步嘛，二档起步，然后踩一下油门挂3档，然后再打右转向，它就这么点头，一窜的，我就轻轻点油门，还不踩得不重。就是耸车的那种。对，然后我再给它搬回来呢，它又好了，我再给它搬过去，它又更冷，就可奇怪，你就感觉就跟这右转向有关系。那有可能啊。啊？有可能啥？哦，我知道了。啥？也有可能跟你这个灯是一样，是一回事。怎么呢？它可能因为那个打铁线路不好，一开右转向，它回路，通过刹车灯回过去了，然后电脑板收到信号都感觉比较冲突，那个你右转了，你都踩刹车了，然后你又加油门，会这大车会出现这种情况。这种危险不？原理应该是一样的。它有危险吗？没有。哦。应该后面这个灯正常了以后，应该就不会存在了。是吧？线路老化了，虚接了，没有打铁的回路，然后那个电流回流了，这个可能你又要加油，一打转向带不起转向，这个电流通过刹车这个回到刹车了，电脑板接收到信号，你又要加油又要踩刹车，它不让你走那种就是耸车的那种感觉。它就是跟电还是有关系的。对，你如果这样说的话，是的。行，你关注我吗？要？来，我关注你一下。我先给你钱。小哥多少钱？20，你给上20块钱行吗？20啊！20。哎呦，太感谢了。没事，这都是。这耽误你这么多功夫。你别等有钱，千万别等有钱。这个出来了，第一个。好嘞。有时间看我直播。行。
啥呀？他的那个水箱，我真的不是水箱。那我走了呀，哥哥们。好了，拜拜，谢谢小哥啊。